天，没法安心入眠，被枕边人频频抱怨，喝上饮酒被嫌，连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？还是我的错觉？我不是故意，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我呼吸频率音量分贝高了一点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人空间。Oh baby baby，that's okay， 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，that's okay， 喜欢你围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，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Hey, 大家好，我们是台中女中广播研究社，欢迎加入丰原高中紫金大传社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台中高中广播电视社，欢迎加入丰原高中紫金大传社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新苑卫高中传播社，欢迎加入丰原高中紫金大传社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中高大传播社，欢迎加入丰原高中紫金大传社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洪文高中6届大传社，欢迎加入丰原高中紫金大传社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丰原高中紫金大